哦，然后它的车顶箱呢，这边打开之后就是有2楼的一个睡觉的地方。然后这边有看到2个透气孔，代表里面就是电源。哦，就是它原本的电源呢，我们也帮它收纳在这里面。我收纳的非常干净，刚刚好。那底下这边呢，留的比较大，就是因为我们车有一个冰箱，哦，他希望冰箱能够放在里面这样子。他出去外面露营的时候，冰箱不用落地了。今天我们来介绍这一部车比较特殊 ，Toyota 凯力士的皮卡背一个露营箱。因为我们车友有需要说把这边的东西做起来，然后呢有一个平面可以让小朋友能够睡在这里。哦，然后它的车顶箱呢这边打开之后就是有2楼的一个睡觉的地方。这部分呢我们帮它规划的就是整个满板全部都做起来，规划出来的整个宽度呢也是到达了145公分，然后整个纵深呢做到满大概是133公分。做完之后呢，剩余的高度大概还有63公分。那底下这边呢留的比较大，就是因为我们车有一个冰箱，哦，他希望冰箱能够放在里面这样子。所以就是说，他出去外面露营的时候，冰箱不用落地了。对对对，我们有帮他规划了一个下掀的柜子，然后这边有看到2个透气孔，代表里面就是电源。哦，就是它原本的电源呢，我们也帮它收纳在这里面。哦，收纳的非常干净，刚刚好。哦，这是它的电源哦。对，整个电源我们就帮它做在里面。哦，原本是很杂乱的啦，后来我们把它收纳好。好，然后这边呢，要看到这边有留一些洞呢，太阳能的电会从这边进来，一些电会从这边进来，进到电源。然后这边呢，我们帮它预留一个洞，就是当它要充电的时候，电可以从这边进来。水箱下来的孔呢，我们也特别就帮它留出来。好，那这边呢就是一个轮毂的修饰柜，里面刚好可以放旋转桌。那它旋转桌未来要在哪里用？用上呢，就这样把这个往后推，一样往后放。好，它旋转桌的桌架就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旋转桌呢，整个安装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。好，那当然可以在这边呢做一个室内的客厅使用。好，那这边呢，因为车友觉得插座不够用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帮他延伸了2个110的插座，在左右2侧这个地方。所以我们还额外的帮他们做了插座，对，110的插座延伸出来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整个配置呢，大概就是左侧呢就是一个电源的收纳柜，右侧就是一个下掀的高柜。好，然后在后面的2侧呢就是轮毂修饰柜。好，那当然它轮毂上面还可以收纳一些东西，一些软性的东西都可以。所以大概呢整个车子的配置就这个样子。好，今天就介绍到这边。如果对车速有兴趣的话呢，开着你的车，带着你的梦想来找阿钱，我们一起来探索车速的无限可能。OK， 拜拜。想入门车速或想提升车速生活舒适度的你，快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或关键字搜寻“躲猫无痕车速”，一起快乐的出游吧。